我多大了？我二十一。哎，把这个肉给它摘一摘，肉给它摘一摘。下雨了，我喜欢下雨天，妈妈，下雨天真好，下雨天睡觉天。 我家一个孩子得要我好几千，你爸爸妈妈真服气。老铁，你不能这么讲，你家孩子找你要钱是因为你家孩子上学，我已经不上学了，我已经工作了。嗯，嗯大部分就是说少数的孩，那是少数的孩子。其实大部分的零零后，大大部分的小孩，二十岁的小孩，他都挺努力的。嗯。 先吃一只鸡，感觉没有水果了。妈呀，我们就卖水果的，嗯，我们网购的，它还放假。我们五一都去哪玩啊？莹莹吃的啥？我吃的鸡。先来一只鸡。我来了，欢迎。嗯。 <noise> 你们是北京的吗？不是，我老家是山东的。来个羊排吧。点点红心，家人们，咱人气高，红心一人戳十下。人气不高。哎、你捡到一万。嗯，把红心戳一戳，老铁们。没发段子，嗯嗯嗯，我发段子了。<laughs> 这么烂好吃吗？这个鸡挺难炖烂的，但是其实这个鸡炖烂了之后就不好拿了。你也想吃，来吧，五一放假来，来我家请你们吃好吃的。妹妹几岁了？我吗？我今年二十一。 嗯，关美颜不？想看我关美颜吗？关个美颜吧，妈妈。啊，老铁们把爱心都给我点到十万了，我得把美颜给老铁们给关了。两万再关嗯，两万一人戳十下到两万了，关美颜。哎，来个鸡翅，我把这个鸡赶紧去给戳十下，我有有关美颜。 把那个啥拿了吗？把那个下那个肉肉拿过来，出肉。他出厨房里不是在做菜吗？做饭吗？他、啊、没时间。好。嗯。你下面孩子是两个妹妹还是两个弟弟？我家三个孩子，一个弟弟，一个妹妹。要羊头，要羊排，羊头行吗？停，来个羊头吧。嗯。 今天有两个羊头，嗯。我吃了。都别关美颜了。哎，直播间都说老铁你关个美颜，你关个美吧。咱们直播间都你开个美颜吧。不是你关个美，颜，别关，别关美颜。关了显得你的眼袋，你都是老粉儿。 好香啊！你的手机是不是能闻到味道？嗯，好，来个羊头。 你家具体位置在哪里？我去找你。你觉得我可能在直播间把我家具体位置告诉你吗？<laughs> 给我发私信。哎呀，鸡胸肉，咋了嘛？你要吃、啊？嗯，放这个盘子里 嗯，我妈喜欢吃鸡胸肉，放到这个盘子里，因为它肥肉，她晚上吃了她难受。放,放哪个盘子里？个盘子里啊，放这个盘子里，来。 来个羊头，果蔬粉奥粉发几盒？奥粉是啥呀？是果蔬粉还是奥粉？还剩这这这这一个鸡心，我妈也爱吃鸡心，是不妈？我妈也喜欢吃鸡心，给我送这一点儿。我们家狼多肉少，我们家人都老老能吃了。 他说的是藕粉哦，藕粉发四罐，送杯子送勺子。嗯嗯，对不起，老铁，我文化低。嗯，来吧，转走吧，妈。我吃一个羊头吧，吃个大羊头，来个大羊头喽，吃个大羊头，好热热乎乎的，下雨天吃个大羊头，来。 我，妈呀！我是，不是谁家的羊头大这么大呀？谁家的羊头这么大？咱就是说，我的藕粉、er、收到了，挺好喝的，谢谢，谢谢我家老铁。 来个大羊头吧，咱就是说来自父母的关爱，咱先能上个小羊头，再上个大羊头。我估计我吃完这个，我就一一下子一命呜呼。行了，看看耳钉啊，耳钉是挂的。来个大羊头啊！我去，哦，老爹你是没吃饭是吧？嗯。啊，我听说你想吃羊头。 跳了吧，跳吧，跳吧，看着没食欲。清水炖的，清水炖羊头，<laughs> 我家是清水炖羊头，清水炖的吃的香。嗯 <laughs>，你把这一口给它倒进去。哎、清水炖羊头，白芒浮绿水。